的数字啊，数字的谁？好，我们来看一下我们第三位，我们的洪七念师傅，也是我们中正贤哥的助念师傅。你就是不及格，所以等于你白做，这样你明白我的意思吗？所以我们不要、跟我们的环境斗争。老虎有一马行动，凶星有两个大问题，整体的运势是可以发展。我们来看一下正统，正统的一个组合，移动为进。所以我们来看一下属老虎的朋友们，今年在工作上的升动很好。假如你的公司被人家收购，换了老板，好不好？好，明白吗？结果你换部门好不好？好，明白吗？如果你在感情上在波动，这个时候有争执，你换一个男朋友好不好？看各位，对吗？啊，所以你要祝福人家，同时也要分享一下财富，对不对？啊，聪明的人就会这样。所以我们来看一下整体。好，小人当道，多是非，暗箭难防。那小人多，你们的食指可以戴一个戒指。明白我的意思吗？食指戴戒指可以避免小人，很多人是用尾指，错误的。尾指是保护你的财富，但是你的尾指一定要超过你的无名指的第三戒，你才可以戴戒指。如果你的尾指发音不健全啊，比那个鼻胎那还要小啊，是不可以戴戒指的啊，因为你完全没有财气，懂吗？看，隔壁的老王又在买 Master Video。连黄大都没有啊！对，夫妻感情真是为什么只会化钱吗？我说过吗？感情之中不能化钱，化钱，各位，你不相信我？你明年刚好你的八字的入主，假如两公婆夫妻都是反面的，都是化钱的，你们明年一定是混。我混啊，我好的搞法，的态度太过认真。明白吗？所以我们跟人沟通最好永远保持有一号笑容。你知道什么叫一号笑容吗？啊，存在微微的痛，未必看得到牙齿，很诚意，
你明白我意思吗？永远你的上司跟你沟通，跟你的下属的沟通，你要保持这样的灵力。第二点，所有人的意见都是好的。王主要每次看到他的下属说话，他都厉害，哇，真的很厉害。王主要是这样的，他就哇惯了，他永远讲你惯了，其实他最惯了，所以还比他惯，他永远鼓励你，明白我的意思吗？所以我们对子女的一些要求，你永远要记得称赞。这一次考到90分，太好了，妈咪很开心。你再加油的话，妈咪更开心。明白？不要讲另外一句话，90分了，有什么用？连北以前不用读的100分。哎，有些人跟孩子这样讲话的嘞，所以他的孩子会怎样？那你北多的灾，他也是讲连北，不等他长大。所以你要永远记得，所以我们命犯小人的时候，在于我们说你的嘴巴太臭，明白我的意思吗？所以你很容易犯到天国。那如果是这样的一种格局的人，你的环境里面啊，起床的位置向正东，面向太阳花，葵花你知道吗？属马的朋友们是属于丙午字，也是属于马，马就是属火。那么太阳花是什么？太阳花是阳，也是火的意思，所以他会看到一种力度，明白我意思？记得，所有的财团，所有的企业，都需要不断的借力来扩大。今天没有一枝独秀的事，很多东西我们都要懂得借力，明白我意思吗？问题是，因为你的信念过于猜疑，你永远觉得这个世界上的人只会背叛你的人，你是很可悲的。我们看一个命，先看一个命局，你的格局有多大，明白吗？然后你的行运多大。所以很多人认为我的本命为金，我的土金很旺，我自能成就，错了。你能不能成就要看你的田宅宫，你的保险。读什么书？朗朗，朗朗会读书吗？噔噔噔噔，他只会弹琴说话。读什么书？明白我意思吗？所以当我们给予赋予的教育的时候，命宫的入主的时候，父母生。所以我们刚才讲的这四个行冲犯太岁的生肖，你本来都应该尊敬，但是这四个呢，就不应该在家里接财神，他要去庙里面接财神，明白我的意思吗 ？OK， 那接财神在今年在宫位里面是属于南方，那南方也是属于一白星主贵，如何衔接你的贵人？各位，这个南方任何一个人对家居的一个环境跟风水，你如果有心要做规划的人。九宫飞星是借助于哦天宅跟环境的逼力来帮助你的成长。至于你的个人，我只是要求你自己一个懂得规划自己的人，他会对自己的流年非常看重，尤其是目前还在成长的过程之中的人，就以命理的基础为重。但是如果还没有看过命的人，第一次接触我们的人，我还是鼓励你们很了解你的自己跟大限，明白吗？然后跟着看流年，先跟老师建立一个关系，要知道你的问题跟大限，然后再进入流年。